你这布料用的少一点。这一套其实就是幼师做的。天哪，那根本就是个专家了，真是。你喜欢哪一套？我喜欢第二个。哦，小魔物。而且我觉得他对动漫一定很了解吧，刚刚听他这样子讲，觉得挺厉害的。好，我蛮喜欢第一个，第一种，就 French maid， 女仆的感觉。对，为什么？光选别人我就倒了。对的，其实你选他的心情我们能了解的。这个时候还有比谁更能帮忙推轮椅吗？推我。提神饮料。是的。那今天这三位是你们的敌人哦。今天我们分两组。对，我们等一下就要来一段比赛，是比什么？我说台语，你来猜。对，这个比赛呢，你先把那个歌给唱了。唱完之后我们就来比赛，好吧？玄木。是永远被锁上，不管我能够陪你有多长，至少能让你幻想与我飞翔。奔驰的木马让你忘了伤，在这一个供应欢笑的天堂，看着他们的羡慕眼光，不需烦我在心上。旋转的木马却能够带着你到处飞翔，音乐停下来，你将离场，我也只能这样。奔驰的木马让你忘了伤，在这一个供应欢笑的天堂，看着他们的羡慕眼光，不需放我在心上。旋转的木马没有翅膀，但却能够带着你到处飞翔。音乐停下来，你将离场，我也只能这样。Hi, you're perfect！ 怎么样？妹子好棒哦，每次都要唱哎，一次次都会觉得。我就跟你讲，她真的成长最多。对呀、啊，萌姐。我觉得唱得很棒，我会买你的专辑的。谢谢，那首宣言，谢谢。是。对，还要记得要看他的偶像剧。爱就在一起，我们三个演的。要就建议。有什么建议没？他每一张专辑我都会听，然后他每演的戏我都会看。哇！谢谢。有没有看到，真的是你们的粉丝。对，先礼后兵了。但是，这个只是黎明前的黑暗。好吧。好，黎明之后黑暗又会来临，我们现在马上要跟你们对抗一下。好的，咱们就先来一段。我说台语，你来猜。请。哦，厉害了，明星队就先来，好不好？里面上面有，后面有答案，你不能转头去看，好吧？然后他们两个要联手来讲。这个陈琳闽南语应该可以讲几句。哦，超好的，超好，真的很有自信。那有信心会赢。对，会赢会赢。计时17分钟。好，谢你。高利贷的其中另外一种说法。你懂没？这个妞儿讲话讲闽南语，她讲闽南语就本身有一点闪动的感觉，你们老想我真的是讲闽南语啦，是像话吗？你们好难的，连我这我很认真的讲哎，叫两个一起联手讲。你说搞好，你刚刚说什么东西的什么？搞利贷另外几种说法，搞利贷另外几种说法。地下钱庄，你这猜6年应该猜不出来。这个是让你们练习一题，好吧？这题好难，你们不要这样对我啦。那你们刚听到我计时17分钟，你没有吓一跳？没有，很高兴。我也没有哎。计时1分半钟90秒，好吧？好难。预备，开始。好，谢你，是
一个狗，不是拉布拉多，不是拉布拉多，甲伊长得足像的是长头发的，甲拉布拉多长得足像啦。他是谁？不是西耶利啦，就黄小楼养的那个狗，黄小楼生的那个狗啊，大大的，大大的，猎犬，丢啦，大都大都，在你，在你是用手。有玩偶啊，有玩偶啊，布袋戏，谢你，中秋节，中秋节啊，玉兔，嘿，嫦娥做下一代机去天上，奔月，对，啊，答对，我厉害，这个这个，你绣花三二，三二，我在这边呢，你啊，卡车，我走，肛门的另外几种说法，肛门是肛门吗？可以跳过，跳过，好好好。我告诉你，是一个卡通，是小时候，小时候，小时候，小时候怎么来队伍？来队伍，珍珍。哦，珍珍，我的姐姐，不是，科学小飞侠。不是，科学小飞侠，你刚刚说的是对的。对对对，小飞侠。你刚刚那个，你多啊，你刚刚，对对对，两个你，我大便大不出来。便便秘。对。哦，答对。三个你，是一个团体。最狼的是小虎队的师兄或是师弟，红孩儿，对，八，八对，谢你，七，不可爱，不可爱，丑陋，一时间到，身材就好，天使脸孔魔鬼身材，不是，一是一个穿的东西，一管一裤，一是裤，裤，裤子，睡裤，睡裤，困，困，困裤，困裤，什么东西？是蕾丝的，蕾丝的物件，蕾丝的物件。我看你几个字，四个字吗？看个答案，四个字。哎，我看一下。哎，可是大东已经算不错了耶。大东，对不起，他下次。对，我们有这么烂的 team 还可以比出六题。六题，大东好聪明。那就派出我们的 cosplay 了，好吧？好的。好，来来来，准备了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就淡水遐啊，要拜拜啊，好标准哦。淡水遐有爱拜拜啊，有伊的姓名是狗，是不是？是谢丽，谢丽。什么啊？记得啦哈。谢丽头两个字是素丽，啊尾两个字是一个姓名的名。哇塞！打网工。哎，答对哦，厉害厉害厉害！什么？有打 pass 吗？有几种？有几种动物爱是白啊，就细只啊走去到位就。变形，变形，变形，袂使讲啦。有一种话都有听戏啊，伊种名的，伊种名，伊有出书，有出书，书外面拢是叶名啊。还有伊个叫福尔摩斯，答对，答对。有一种伊月龄就会晓跳舞，啊伊就经典。陈小云，答对，答对。你刮就刮，爱买几种物件，爱收收那个。答对答对。伫香港有嘛是一个姓，啊，伊要拜拜，爱拜拜，就。